我阁予你一次机会，算看卖你这条命，今仔日有法度活落来无？好，阿哥，卖讲算笑，唔紧算，我紧啊，维持你这条命。甲这个硬币同款，拢伫我的手头。看是要死较快活，还是倒倒零地啊？决定权咯，拢你家。Jeff， 我问你，阮查某囝今日敢有来灵桥？有，啊，不过已经甲丢失是离开啊。那你有事情，多谢你。我先来去报应啊，多谢。你干嘛要进？吴汉光，你敢真正料准我无你坏？我将有你，既然知影你活咧转来，我嘛早就已经准备好势，这要安怎对付你？吴汉光，你想要算是吧？好，我就陪你搏，啊，不过这届我绝对袂客气。看是要你送我上天堂，还是我这大兄继续送你落地啊？喂。我是江有礼，我要主动刚刚说明天虹吸金案，可以那么愿意替我把这通电话转给恁警察局局长。我真正安怎想都无想到，讲我竟然和我上好兄弟吴汉光神死反背，会造成今仔的这款结果。我辜负所有投资人对我的信任，第一件，我诚心诚意，甲大家会一下实力。接下来，我有几句话，想要对我上好兄弟吴汉光先生讲。汉光，我是大兄。我会主动投案，就是无希望你卡无打岔，一错再错。大兄希望你会当赶紧出面，把海外资金迄个口座交予检方，安尼才是上好的方式。你即马身躯早就这么侪钱走路。早就已经是黑道的目标，安尼真正足危险的，所以算我拜托你，拜托你赶紧出来，所有的代志，大兄拢会替你担起来。江有礼，想不到你比我所想我比拼。